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壮壮。这个妆的教程我快马加鞭的赶出来咯。这一次的眼影依旧是用到了很多的颜色，其实你们画的时候可以不用这么多颜色的，就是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就可以了。这一颗蓝紫色就是很随意的去铺一下色，然后用这种浅紫色的去把边缘给晕染开就可以了。截段里面其实可以不用去填这么多颜色的，但是我就是很喜欢花里胡哨的感觉，所以就自由发挥一下啦。后面的亮晶晶和高光用的都是冷野家的。你们感受一下，最近真的超喜欢这种变色龙。先用碧落这一颗去铺在右眼。左眼用的是紫蒲，紫蒲的话就是稍微低调一点的这种蓝紫色。用这种液体眼影去点缀一下下眼睑的中间部分。嘴巴叠加了三支口红，就是先用这种裸棕色的打个底，然后去叠加一下这种灰紫色的。最后再超级小范围的去叠加一下这种血红色的。然后这个妆就画完啦。感觉好像你们更喜欢我秃头的样子呢，拜拜。